中国有那么一家前500强企业，你现在只要花1顿饭钱就能把它盘下来，就问你相不相信？它就是金黄珠宝，现在每股只有0.000001美元，总市值只有11刀，还不到80块钱。金黄珠宝可不得了啊！董事长贾志宏曾经拿着83吨假黄金，硬是骗了金融机构200个亿，而且他差点就能用70亿元吞下400亿的国有资产，从而填上这个窟窿了。您说金融机构他也不傻呀，怎么就被骗了呢？贾老板又是怎么样空手套白狼的呢？又是什么力量挫败了他的阴谋呢？金融机构的羊毛最终出在我们这些羊身上，那我们又要怎么样才能不被坑呢？故事啊还是那个故事，但既然是我来说，我就要整点不一样的。让我们先把时间线拉回到2020年2月。都说假不假，白玉为堂，金作马。但对于东莞信托来说，2020年2月，他们只想问贾老板一句话：我那20箱金子怎么就变成砖头了呢？当时金黄珠宝还不上钱了，东莞信托就准备处理假不假的黄金。他们随机抽检了一根1公斤重的金条，结果标着 AU9999 的足金，顶多只有外面那层镀金是真的，里头全都是铜合金。民生信托一听那是惊出一身冷汗，你金黄还在我这里抵押了200多块黄金呢，不会也都是 AU0001 吧？于是啊，赶紧抽了10几条送检，不出所料，这根本就不是保尔柯察金，而是保尔柯察铁。贾老板游戏链条里流通的黄金啊，一共有83.03吨，从10几家金融机构硬是融到了200个亿，但这还不是最奇葩的。更吊诡的是，一家堂堂纳斯达克上市的前500强企业，不光要找银行、信托这样的大型金融机构去融资，甚至连小贷公司都没放过呀。而且这些小贷公司里的有的早就知道了，这83吨里压根儿就没多少真黄金，几乎都是铜锭。而且他们能知道这个内幕啊，靠的还都是佛祖的力量。如来嘛，他真来了吗？如来。湖北金融圈里有这么一个小作文，大概10多年前，贾老板拿了一批金条质押给了小贷公司。这家小贷公司的老板姓佛，但持戒好像不怎么严谨。有次去西藏礼佛，临时就拿了2根金条去做供奉。完事儿回家，前脚刚下飞机，后脚寺院的电话就到了。你怎么能拿2块铜块来欺骗佛祖呢？资本骗局被拆穿的有很多，但能被佛祖拆穿的独此一份。从此之后，湖北的金融机构就再也不怎么跟贾老板打交道了。所以您别看有那么多家信托银行栽在了贾老板手里，但湖北出身的交银信托和国通信托那是1分钱也没在里面呢。金融机构之间难得展现出了一种虽然尿不到一个壶里，但承诺不尿到对方身上的谦让。其实别的金融机构也不是所有人都傻，我有位同事叫老康，恰巧就是民生信托出来的，恰巧他现在的工位就在我边上，恰巧就接触过金黄珠宝。他说他们内部啊也有好多个团队，而他们团队是最早接触金黄的，时间上要比做这个项目的团队要早得多。于是啊，我就问老康，你怎么没去做这个项目呢？他说贾老板好歹是上海黄金交易所的会员，那他肯定就知道啊，黄金只要托管在上金所，那就能直接质押融资。上金所的手续费还很低，每公斤才3块钱，绕这么大一圈，又是存银行，又是开保单，还要找信托，就先不说这成本了，就他非要我们接受实物黄金这点，那肯定是哪个环节有问题啊。老康是懂业务的，只是再足智多谋的老康当时也没想到贾老板的金子不是 AU9999，而是 AU0001，那他又是怎么样让机构上套的呢？面对机构的质疑，贾老板有3板斧：1. 编个理由；2. 提高信用；3. 解决你的问题。他会对机构说：我这批黄金啊，有一部分是民间收来的，你让我怎么开得出发票嘛？还有一些呢是历史遗留问题，当时工厂改制的时候太过于匆忙，就没来得及做检测，有的黄金成色不太好。那机构这时候又要嘀咕了呀，你2002年就把工厂给盘下来了，这都快20年了，是真是假你自己心里没点数吗？别急啊，这时候贾老板就会用上他的第2板斧，提高信用了。他会说，我们是纳斯达克上市的大企业，湖北最大的黄金加工厂，你这要还信不过的话，我这批黄金可都还是有保险公司的保单的呀。这时候你一看保单内容简洁明了，抬头央企背书，那还顾虑什么？打钱，立刻打钱。只是当时谁也没料到保险公司后来甩锅的理由会那么的狗血，这个呀等您点个关注，咱们后面聊。这2板斧一耍完，贾老板可能就要给你递上橄榄枝了，也就是他的第3板斧。你工作上有啥困难不？那你要说银行有啥困难，不良资产处理算不算呀？
2017年，贾老板和某地银行山东某地分行就达成了协议，只要银行给他放贷80个亿，他就能给银行解决不良5个亿。不过银行最终砍掉了40个亿，对贾老板来说，这总成本哗的一下就提高了一大截呀。但是反正拿去质押的大概率还是同定，那么空手套白狼也就无关乎成本了。而且当时他只要能做成这件生意，那就能赚330亿，那么这个 A60001足金骗贷的故事就再也不会被人发现了。你不是欺负老实人吗？当时武汉3环集团要搞国企改制，别看它只是一家做汽车零部件的，但在武汉、深圳的核心地段却有1万亩土地呀。根据东莞信托的估算，可售货值近400亿。为了讲原故事，蛇吞象2017年10月，贾老板火线投资了一家氢能源企业。这家企业有2把刷子，创始人是中国地质大学可持续能源实验室的主任，主打的氢油技术又可以解决行业痛点。学术背景加市场前景的双重背书，无疑是市场和管理最爱听的故事。于是乎，贾老板顺利在2018年1月以70亿元的收购价，几乎100%国企改民企的方案成功中标。照理来说，这又是一个闷声大发财的故事，但是贾老板刚付完首付，一封国有资产流失的举报信就摆到了大佬的桌子上。紧接着2019年4月，反腐风暴又刮到了湖北，12月所有人又纷纷开始戴上了口罩，这差点说圆的故事也就陷入了无限期的停滞，直到2020年金黄的资金链断裂。故事的画风最终也就变成了这400亿怎么来，如来嘛。大众最终也就吃了一个正义虽迟但到的瓜，只是对保险公司的正义略显步履蹒跚。照理来说，你保险公司保单都出了，权责也很明晰，那你就拿钱吧。但人这时候却说武汉金黄投保的是假黄金，不在保险责任范围内。反正就是一句话，保险不赔钱。但赖大概是赖不掉的，最终问题的走向可能会变成要不要足额赔付，只是这恐怕又是一场旷日持久的消耗战。其实我们看贾老板的金融游戏手段并不高明，金的密度是铜的2倍还多，一上秤就能查出来。所以隔壁河南100亿假黄金骗贷案的首犯会用钨去做填充物，但贾老板的这批货那是连演都不演，风控简直形同虚设。所以这批黄金到底是怎么入库的，我很期待未来的交代。危机爆发后，民生信托展现出了范海西的山东基因，很硬气的自掏腰包给投资人做了刚兑，压力自己扛。但这也就成了引爆范海西债务黑洞的导火索，最终将其实控人卢总送进了限高名单。卢总素有联想之恩公，万达之大哥，山东李嘉诚之名，连他都扛不住，可想而知咱们老百姓了呀。其实一家企业如果当地金融机构都不跟他玩了，那多半是有问题啊。所以我们看上交所债券发行上市审核规则3号指引第16条的规定，就是多少在规避这样的风险。有被监管的标类债权资产，多少还是要比非标靠谱得多啊。所以今天这波叫什么呀？叫谣言不攻自破，根本就没卖号。咱们下期再见，886。